大家早安。那早上有一台 Toyota Previa， 因为它的后面有异音，所以我们检查后发现它的后铁套有损坏龟裂的状况，于是我们建议更换后铁套总成。那我们来看一下我们今天针对后铁套总成的施工步骤细节，大家来看一下，还有我们选择的产品是什么？大家跟着镜头，我们马上来看一下。首先我们看一下这台 Toyota Previa， 那我们先准备专用工具，这套专用工具可以拆装后铁套。另外我们使用阿瑞斯的后铁套，看一下开箱，全新的，这是强化版的。那我们看一下目前铁套的损坏状况，这边整个都裂开了。那左右都一样，这边整个都裂开了，所以我们准备更换后铁套。那使用特殊专用工具拆装，准备施工。我们拆装后铁套，先使用专用工具。那透过专用工具拆装后铁套总成。那师傅在一边备力，我们看一下，这边整个后铁套总成，透过专用工具在拆装当中把它逼出来。拆装完成，我们看一下拆下来的零件，就是换这个，两颗都换下来了，还有新品。拆下来之后，我们透过专用工具进行除锈，之后再润滑。我们清洁完成，之后更换新品。那我们准备组装，透过专用工具安装。安装后就可以开始上锁，把这个后铁套逼进去，这边已经换好了。那我们准备先换这边，通过专用工具组装。师傅开始训练背力了，这以后呢，那个胸肌一定很好，一天做个一台，胸肌一定很棒的。这纯手工的哦，没有办法用电动工具使。用3支台湾，它那里有建议大力波特来。组装完成之后，我们使用12磅的扭力扳手进行扭力磅数锁紧，用平均扭力确保品质。完成，后铁套更换完成，我们看一下新品，这边都是新的，这是强化的，左右都已经更换完成。之后我们更换后手刹车来令片，那这边我们已经清洗除锈过，进行防锈处理。那已经都防锈处理过了。那手刹车的部分，我们内部已经清洗了，可以开始更换手刹车来令片。后刹车来令片更换完成，可以组装碟盘了。另外左边我们组装完成，那组装刹车盘总成。之后调整手刹车，完成。组装后刹车分棒，后刹车分棒组装后，我们上扭力，使用12磅的扭力扳手，扭力磅数锁紧。那扭力磅数约110牛顿米，确认上下螺丝，扭力磅数锁紧。完工。以上的施工步骤细节是我们针对这台 Toyota Previa 后铁套更换步骤细节，另外还有后手刹车的更换步骤细节。大家看了如果有不懂的地方，或想要了解的地方，都欢迎底下留言，想了解让你发来告诉大家哦。